个地方的 HD 里，我们说已经推出来了 DH 偏DHDT 是小于等于0的。它告诉我们的事情就是，对于给定我一个非平衡态的分布，这个分布 F 它构成的一个函数 F log_F 求积分构成的这个函数 H， 在你给定这个分布之后，它是有演化的。这个演化它总保证 H 小于等于0，或者简单来说，就是 H 这个值总是减小的。这个让你想到什么？对，其实你可以不仅想到商自由函数、自由能，在各种给定的情况下，它都会有一个相应的变化。我们这儿相当于是在一个孤立系里面，所以这个 H 永不，就是永远是往减小的方向走的，和我们的商永远是往增加的方向走的，是等价的。那个地方我们用的热学第二定律，这个地方呢，我们好像是把它推导出来的。是不是啊？那这是不是意味着我们的定律可以少一个？我既然用统计的方法把熵增原理给推出来了，那你还要热学第二定律干什么？注意这个地方 DH/dt 小于等于0的前提条件是霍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霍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的前提条件，我们做了很多近似，至少从这一点上来说，我们这个虽然它和熵增加原理可能是等价的，但是也并不表示这个是推出来的，它里面还有近似还在里面。不论怎么说，在这些近似的情况下，我这个 H 定理是告诉了我的那个 H 函数会朝着，在这个近似条件下会朝着这个方向走的。应该说在其他的条件下面，就是不那么近似的其他的条件 ，H 定理应该说也会依然成立，但是它会成立在什么条件下面？这个肯定得有更严格的证明才行。什么条件是它成立的条件？还有呢，就是我在减小到不能再减小的时候 ，H 就达到了一个极小值。这个达到极小值的时候 ，DH/dt 就等于0了。DH/dt 等于0，这个就是我们达到热平衡的条件。好。如果达到热平衡的话，那就意味着你这个 DH/dt 等于0，就意味着这上面这个微积函数等于0。这个微积函数在这儿，就是 f 也就相当于这个地方的 x 减 y等于0，或者说这个 f1 等于 f1 撇 f1 撇，这个 f1 等于 f1 撇 f1 撇，这个就是在达到热平衡之后，它应该满足的条件。大家看一下这个式子，这个式子 F 表示的是我这个粒子的分布函数 ，F1 是表示转过的那个粒子它的分布函数 ，F1 撇是转完之后我这个粒子的分布函数，这个是转完之后的分布函数。注意到。当它达到热平衡的时候，这4个所谓的函数实际上是同一个函数形式。当它达到热平衡的时候，我这儿所有的分子都是一样的，所以没有这个1和没有1的这个区别。还有碰前碰后，我由于我的分布已经不改变了，所以这个
F 和 F1应该函数形式也一样。好，这个达到了平衡之后，这个 F(F1) 等于 F1 撇 F1 撇，这个就是一个条件。这个条件就是细致平衡条件，也就是我们的第6节细致平衡条件，就是刚才的这个 F(F1) 等于 F1 撇 F1 撇。我们在达到平衡的时候，碰撞前和碰撞后要满足这个条件。也就是说，我在这个里边碰撞前后它的分布应该是会变的啊。它碰撞前，我在那个相空间里边会有一些粒子，由于碰撞了之后跑掉，我这个相空间里面就少了。当然，碰撞的时候呢，还有一些从外边碰进来了的，它实际上的含义就是说，我碰撞导致的这个地方的粒子的减少和从别处到这儿来使这个地方的粒子的增加刚好相互抵消，这是细致平衡条件的含义。好，那达到了这个平衡的时候，当然你这个细致平衡达到了，那整体的平衡肯定也达到了。达到这个平衡条件的时候，我们就有2个条件，一个是刚才这个 F(F1) 等于 F1 撇 F1 撇，还有一个是偏 F 偏 T 等于，因为达到平衡了嘛，平衡了你这个分布肯定是不显含时间的，就不随时间变化。好，那么我们就把这个条件带到我们前面的玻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里面去。我们在第4节里面不就是说的玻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积分微分方程一共有大致上来说有4项，第一项是偏 F 偏 T， 加上这个坐标引起的变化，以及所谓的力引起的变化，也就是它的那个速度空间里面的运动所引起的变化，再加上一个由于碰撞所引起的变化，这4项。第一项偏 F 偏 T， 由于在这儿已经等于0了。第4项由于碰撞所导致的变化，由于刚才我们 HD 里边说了等于0了，所以把刚才这个带到我们的玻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里面去了之后，就剩下了由于运动所引起的这些项，它等于0。它等于0的意思是什么呢？它等于0的意思是在我达到平衡的时候，由于运动所引起的我在某一个空间里边相空间里边粒子数的改变也会互相抵消掉。注意是抵消啊，并不是说这里边的任何一项都等于0，而是说我这一项由于那个 x 的变化导致这个和另外的合起来会互相抵消，最终等于0，最终的和等于0，这是它的含义。然后我们再来看看它的具体的这个数字具体的意思，这个细致平衡所具有的含义。这个式子我们先放这儿，等一会儿要用的啊。F(F1) 等于 F1 撇 F1 撇，我就可以写成 log F1。对，我们又回去啊，我们把这个不带标的加上个1，把这个带1的变成2，这个问题都不大。我们前面就是这么过来的，那就变成 log F1 log F2 等于 log F1 撇加上 log F2 撇，这是细致平衡条件。这个细致平衡条件我把它写成显示的形式，就是我们看看这个 F1、F2 这个到底是什么东西。F1 是我的第一个粒子，所以它实际上是，注意到我这个所有的都是 F 函数啊，我已经达到了热平衡，这个分布对所有的都是一样的，所以我这儿的 F1、F2、F1 撇、F2 撇，
它全是同一个分布函数，函数形式是一样的，它所不同的是，这个叫 F1 的，无非是说的我第一个例子它速度是 v1， 这个 F2 的是第二个例子它速度是 v2， 这个呢是指的碰撞以后它的速度叫 v1 撇了，碰撞以后它的速度叫 v2 一撇了。那这个细致平衡的等式的意思是，我具有 v1 的这个例子，你看我具有 v1 的这个第一个例子，它在这个函数里边，它已经不再是一个函数了，就变成了一个具体的值了。在给定 r、给定 v1、给定时间，我这就是一个值，这个值是碰撞前的一个值，然后这是碰撞前的另外一个值。这个碰撞前的这两个值和等于碰撞后这两个值的和，这是刚才的细致平衡条件，你要把它写成函数的形式，是这个东西，以及它的意思。那在碰撞前有这样一个和，等于碰撞后这样的一个和，实际上就意味着我有什么东西在碰撞前后是守恒的。什么东西在碰撞前后是守恒的呀？粒子数、能量、动量，就这三个。所以在这儿碰撞前后这守恒的量实际上就是粒子数、动量、能量这三种东西在碰撞前后守恒。那么这个式子里边的 F 你要把它解出来，你就可以用特解再加系数的形式来写出来了。我的特解就是粒子数、动量、能量。好，那这就是特解，就是刚才这个 log_f 啊，你用 log_f1 加上 log_f2 等于 log_f1 撇加上 log_f2 撇，那这个 log_f 我就可以叫粒子数，或者叫动量，或者叫能量。粒子数那就是1，所以在这儿我这个总的表达式就写成刚才这5个特解加上系数的形式，我就可以写成阿尔法0，阿尔法就是系数啊，阿尔法0是它 ，mvx 呢我叫阿尔法1，前面有一个系数，然后这儿有一个系数，这儿有一个系数，这儿有一个系数，我就把 log_f 的解的形式给写出来。这个写出来之后，你要把阿尔法1到阿尔法4都给解出来呀。解出来，你有相当于5个未知数，你就得有5个方程列出来才能解它。这5个方程我们可以把它找出来，就是首先你这个 f 本身它是分布函数嘛，分布函数你 f d 欧米伽 d 套积分起来就是总的粒子数，但是你不要对 d 套进行积分的话，就是粒子疏密度，所以你就只对 d 欧米伽积分。这 d 欧米伽我们注意到啊，前面我们叫它 dvx、dvy、dvz 的。你只对这个 d 欧米伽积分就是粒子数，那我只要知道粒子数，这个相当于是一个方程。然后还有，我们这儿不是粒子数、动量、能量吗？所以我实际上是这是粒子数，然后我这儿就有动量和能量。动量就是 v0x， 也就是说我在 x 方向上它有一个整体的移动速度，这整体的移动速度就是 vx 乘以 f d 欧米伽进行积分的，这就是 vx 的平均速度，平均速度当然就是 v0x 整体的运动速度。当然，在这个地方由于我用的是没有对 d 套进行积分的，所以你要除一个 n 比进行规划。还有 v0y 和 v0z 这个都是一样的。还有一个能量，能量的平均值1/2 mv 方，注意这个地方由于我考虑到我这个系统它有那个频动啊，我得把那个频动动的部分减掉去，所以你这个 v 要减去 v0，
这才是它的无规运动。这个的平均值就是能量。这个1/2mv方是它的能量，这个能量我们前面注意到这个地方，我们的粒子实际上是单原子分子理想气体的那个作为模型的，所以它满足我们的麦克斯韦速率分布率以及能量求生定理，一个平方向，一个2mv/t，所以你这个平均动能，也就是所谓的平均能量，就可以写成3/2。你这里面有3个平方向。好，这样我们就有5个方程。这5个方程你相当于已知了温度啊，已知了粒子疏密度，以及已知了它的整体运动速度。这5个方程有了，这个解的形式有了，原则上你这个阿尔法0到阿尔法4，你就可以把它写出来。写出来最后的形式，但是这个中间的过程也挺复杂，最后的形式就是这个样子。原则上我可以解，那总会有一个解，这个解就是这个样子。分布函数等于 n 乘以 f(2π) 的1/3次方1的负 m(2π)。这个和我们前面的麦克斯韦速度分布率是几乎一模一样的，所以实际上你也可以不用解，直接把前面的麦克斯韦速度分布率拿过来。不过呢，因为我这儿有整体的运动速度，你把几个整体的运动速度都给减掉就行了。这3个整体的运动速度减掉，就变成了我的分布。好，这个分布我们前面说过，我们有一个由于运动而导致的对分布的改变等于0的，我们可以现在把这个分布带到那个式子里面去，就是带到刚才那个11.602那个式子，由于运动而导致的分布的改变，它的和要等于0，把这个式子带到这里边来，我们看看会给我们一些什么样的结果。这个式子我们改写一下，上面 Vx 乘以偏 f 偏 x 偏 f 偏 y 偏 v 偏 z， 这实际上就是 v 点乘 f 的梯度。这个呢，这个 x y z 它分别是 x y z 方向上的加速度或者叫力，你把那个 m 不看就是力，所以你这个地方可以写成 f 点乘，你加个 ijk 加一个方向，所以这个和这个是一样的。然后你再各自给它除上一个 f， 因为反正右边等于0，你除一个 f 也无所谓。你可以把上面这个式子变成这个样子，然后你再把这个 f 放到这个里面来，变成 log f， 于是你就有了一个这个样的形式 log f 的梯度，然后这里面就变成 log f， 然后等于0。还有我们上面刚才已经解出来的分布函数 f 的表达式方程，然后我们就把这个各自都带进去。带进去之前，我们注意到一些事情，就是你不能这个地方要带的话有点麻烦。我们这个 log f 先写出来啊 ，log f 就是把这里面的这个 n 就变成 log n 了，这个就变成3/2 log 这么多，然后这个就变成你把里面的那个 v 写成矢量的形式就变成它了。好 ，log f 可以写成这样，然后我们这儿呢有偏 log f 偏 v， 我们可以把它写出来。比如说偏 log f 偏 vx， 这里面也就这儿有 v， 别的都没有，所以你要偏 vx 就是对它来说的，它里面也就 vx、vy、vz 偏 vx 没有的，所以这儿就得到一个2倍的 vx 减去 v 等于 x。当然偏 log f 偏 vy 是对称的一样的。
那么上面这个式子，你就可以写成，把这个拿下来，有 Vx 有 Vy 有 Vz 都拿下来，拿下来之后这个2和2消掉的，然后这儿一个 m 除以 kt， 然后这边变成矢量 v 减 v。好，这是偏多个 f 偏 v， 你把这个偏多个 f 偏 v 带到上面这儿来，还有这个 log f 我们刚才写出来的也带上去，你就会得到这样一个式子。把这些带到这儿来，变成 v 变成这么多，然后这个里边 f 点成，然后这个东西在这儿，这个东西在这儿。我们刚才由于运动而导致的 f 的变化，那个互相抵消的那个表达式就换成下面这个跟速度相关的。一个方程了。好，这个方程，注意到，这个方程我们可以把它展开成这种形式。你看我这里面有 v 呀，有速度 v 呀，我这儿有 v 最高跟 v 相关的最高次，就这儿有一个 v， 这儿有一个 v 的平方，所以最高次是 v 的3次方，最低次呢是这儿乘以0的，跟 v 没关系 ，v 的0次方，所以它就是一个从 v 的0次方到 v 的3次方的这样的一个和。我前面的系数叫它 a0、a1、a2、a3， 要上面这个式子，我原则上可以写成下面这种形式。写成下面这种形式之后，注意到我的 v 速度，这个速度是粒子的运动速度，这个速度可以是任意的。所以，对于这样一个任意的粒子的运动速度，你把它加起来的话，就要求它前面的系数各自等于0。所以我实际上要求是 a0、a1、a2、a3 等于0。要求这些等于0。要求这些等于0什么意思呢？我们一个一个来看。我们先从 a3 开始 ，a3 是 v 的3次方的 ，a3 是 v 的3次方，那也就是说在这儿，这儿有一个 v 的3次方，这儿有个这儿有 v 的平方，这儿有一个 v 的1次方，那剩下的呢？剩下的系数就在这儿，这个负号 m 除以2kt， 剩的就是这个东西，还有这儿一个倒三角。那就是说，把这个倒三角拿下来，还有2kt分之 m， 它要等于0，它要等于0 ，k 是常数 ，m 是常数，也就是说，温度的梯度等于0。温度的梯度等于0，也就是说偏 T 偏 x 等于0，偏 T 偏 y 等于0，偏 T 偏因子 z 等于0，什么意思啊？就是说，我这个达到热平衡的时候，温度要处处相等。好，这是第一项。我们现在再看第二项，就是 A2， 关于 A2 的那一项。我把刚才的那个放上电脑，看一下 A2 的那一项。跟 A2 相关的，也就是 v 的平方项。v 的平方项，也就是在这里面出现。这里面出现一个 v 的1次方向的，就是 v 的平方项，因为前面还有一个 v。那就是把它拿过来，这儿有 v 乘以 v0， 两个点乘啊 ，v 点乘 v0， 它这儿有个2，和这个2消掉，然后就是它拿下来，前面有一个倒三角，拿过来 ，v 点乘它等于0。就是关于 v 的平方项就是这个。这里面你要把 v 的平方提出来，里面就是 a2， 那你不管吧，反正 a2 要等于0，那你 a2 v 的平方肯定也等于0，所以也就是意味着这一项要等于0。
这一向量等于0的话，你是可以把它解出来的。注意到 v 是任意的，所以我解出来的东西是什么呢？我解出来的东西是关于这个 v0的。刚才 t 已经说了是均匀的，所以 t 已经确定了。然后 mk 呢是2个固定的值，还剩下一个 v0。这个 v 原则上可以解，有结果，结果就是这个 v0必须写成一个 a 加上欧米伽乘以 r， 这其中的 a 和欧米伽这2个矢量是2个常矢量。在这种情况下，上面那个等于0的式子可以满足。它的含义就是，你要达到热平衡的话 ，v0可以不等于0。你达到热平衡，你这个 v0是可以不等于0的。但是有条件，条件就是，要么你这个是一个均匀的移动，但整体的移动，那没问题；或者是你是一个整体的转动。你这个整体的转动可以是我那儿有一个气体，让你的转动中心在这儿，让它这样转；也可以是你这是一堆气体，然后它自己在这儿转。这2种运动是可以允许的。就是你要达到热平衡的话，好，还有 A1 项 ，A1 这一项呢，就是我这里边把这个 v0平方拿出来，这个东西拿出来，这个东西拿出来，这都是 v 的一次方向。那我这边还有一个 v 的一次方向拿出来，所以就拿下来，这个前面是它拿到这儿来。那这个前面是 v0的平方，还有这些东西拿到这儿来，还有这个东西拿到这儿来。哎，这个东西怎么没拿下来啊？回忆一下，我们刚才在计算 A3 的时候 ，A3 里面说到了温度的梯度等于0。温度的梯度等于0，这就是温度的梯度啊。所以这一项是等于0的，可以不拿下来。然后剩下的就是这3项。这3项里面有个 F 是相当于逆的。既然 F 是相当于逆的，那我这个 F 就是可以写成在势下面的，所以我这个 F 可以写成某一个势的梯度。我这样写的是为了，你看这儿有一个梯度，我是为了把它们写到一起去，所以我就可以写成这样，把这个 phi 拿进来。phi 我们注意到它是一个势能的形式，好，就写成这样。这是一个函数的梯度等于0，梯度也就是什么对坐标的偏导数等于0。那也就意味着这个里边的这个函数是一个常量，这个常量我们用 log n 来表示。你看这个地方是 n 的形式，所以 log n 的形式来表示，我就可以写成这个函数是某一个常量 log n。那写成这样的之后，你就可以把这个 n 给表示出来了。n 的表达式就是这个样子的。我们再回来看一下它，这是 log n， 让你把这些都拿到右边去，然后就 log n 就是一指数的这些东西。那这个本身拿下来就变成 n 了，然后这些就还放在指数上面，变成了这些在指数上面，然后 n 在这儿的这种形式。有的粒子数密度等于 n 乘以一个项，这个项里边包含的有 v， 包含的有 phi。注意到，我的 v 有可能是坐标的函数啊，
还有我 phi 几乎肯定可以是坐标的函数，所以我这个 n 它可以是坐标的函数。n 是坐标的函数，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我这个系统可以是不均匀的。我们以前总说，你要保持这个系统均匀，不均匀它就会从密度高的地方往密度低的地方走。但是在这儿说，我可以是不均匀的。为什么可以呀？因为我加了外力。那个时候我是没加外力的时候说不能有不均匀的地方，所以这个地方它 n 可以是坐标的函数，也是因为这个地方有外场，外场是坐标的函数而导致的。所以我在加了外力的情况下，我的粒子疏密度可以不均匀。举个例子不一定恰当，就是是吧？大气，我们大气就是在重力场里面，所以它有重力势。而且我们也确实知道这个大气是不均匀的，比较低的地方密度高一些，比较高的地方密度低一些。比如说你到西藏去，你就可能会呼吸不畅，就是因为那个地方的氧气不够了，不够你消耗的了。那个地方氧气的密度低，实际上那个地方整个的密度都低，所以氧气的密度顺便也低了。那个地方海拔就比较高。当然，这个例子不一定恰当，你要仔细去分析它。然后我们再看 A0这一项。A0呢是只有在这儿有了，对不对？所以就是 V0 点乘 F， 就是这个要等于 V0 点乘 F 等于0，意义非常明确，就是你这个运动啊，你可以有这种定向的运动，但你这个运动和我外加的力啊，必须是垂直的。我外加的力和你的运动方向必须垂直，你这样才能保证我达到平衡。因为你想，我外加一个力，然后你要是在我这个力的方向上运动的话，这个粒子会被做功，对吧？做功它里面的那个能量也会发生变化，那你怎么可能达到平衡呢？好，这个就是刚才细致平衡条件带进去得到的4个结论。当你达到平衡的时候，温度是一定要相等的。第二个，你可以动，动的话有条件，你这个动的一个是你和外力之间要有这个关系，一个是你动的，你可以是平动或者是转动，但你必须是那个平动的那个运动是一个不随时间变化的这样一个运动，还有它这个转动也必须是一个定常的转动，你的速度也不能，角速度也不能随这个位置发生变化。还有呢，你这个地方的粒子疏密度，它可以不要求均匀，但是它也要满足条件，就是你和外加的这个场，以及刚才你这个可以运动的这个运动的，你如果可以包含坐标的话，那你这个粒子的密度也和这些必须是相关的，你不能任意的不均匀。好，到这儿这些条件我们都说完了。不过有一个问题，我们刚才举了一个例子，叫大气。我们说大气达到热平衡，它可以那个密度不均匀。但是你想象一下，我们大气是真的处于热平衡吗？
我们前面推导了一个温度处处均匀。我们的大气呢？我们的大气明显，大家在初中还是小学的时候都已经知道了，上升1000米，温度怎么样？下降6度。好，那这是什么原因呢？到底是我没有处于热平衡，还是我没有考虑到什么情况？注意到那个温度高度上升1000米，那个温度下降6度这件事情，可以是在处于一个极长的时间，比如说我在这儿弄一个柱子，我里面包起来，不让有风过来，然后我就在这儿等着，然后等很长时间，它应该可以处于一个所谓的平衡状态了。那为什么还有温度的梯度呢？开放问题，大家思考，自己思考。然后还有第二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涉及到玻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的。玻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里面，你看我们在说碰撞，我们说碰撞是导致我的粒子发生重新分布，达到平衡分布的趋势的原因。你在想，我们这个地方的对象，可不是跟我们在这儿做这个分布的时候有 M1、M2，M1 和 M2 可是相等的，因为我们这儿是同一种分子，所以也没有第一、第二可以说。那对于两个完全相同的分子的碰撞，大家有一定的结论的。什么结论？它就是交换一下能量，是不是？交换一下速度，就是发生一下交换。那如果我两个一模一样的分子之间就这样交换了一下，它对我的分布有任何影响吗？那对我这个分布没有影响，我在这儿怎么就还用了两个分子，还就让它们两碰撞了一下，然后我就说它对分布发生了改变了。这个是你在用你的两个完全相同的粒子之间的碰撞的时候，你用错了条件。两个完全相同的粒子发生碰撞的时候，能量交换的条件是存在的。什么条件？正碰，必须是正碰才行。正碰在我们这儿就意味着，只有那个 n， 就是那个方向矢量等于0的地方，就是指向那个西塔等于0的那个地方。就只有这一种碰撞，别的碰撞都没考虑，你才是这个能量或者说动量发生交换。其他的有方向的那种，就是斜碰撞，都没关系，它可以使得它们之间的能量发生交换的。好，到此呢，我们整个的内容就学习完了。从第1章到11章，第11章里边我们说到的是非平衡统计初步啊，其实我们真正只学了一下非平衡统计里面的一点点皮毛。首先你可以看，虽然我们写了玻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但是我们也是在做了很多近似的情况下写出来的。那也就是说，它离实际情况还很远。第二，我们这个平衡从那个持续时间近似，你就可以看得出来，我们这个平衡值是稍微偏离原来的真正的平衡
一点点的非平衡，也知道是一个线性的，它可以很快回来。那如果不是远离平衡状态，比如说我们人作为一个系统，这是一个生物，我们人就是一个远离平衡的一个系统。要是人是一个那个接近于平衡的，那你就不会有思想了，也就是看不见什么东西了。你这从头上下到下都是一模一样的，稍微有一点点变化。所以我们那个所有的真物体都是远离平衡的。那远离平衡有一个远离平衡下面的自组织现象，我们的人可能就是在自组织的条件下面组织了很多次之后就变成人了。还有就是我们这个统计，你可能觉得那个学下来好像内容很多，然后很没有头绪，各个好像各自为政。这个呢，我们会在下一节课里面再给大家穿一下那个线，你会发现它确实是有脉络的。还有，你还可能会觉得统计可能就是在以其他的学科为基础，我在做了一些那个统计本，就是统计了一下，我把它们做一些平均啊之类的。但是你要是注意到熵这样的东西，我前面跟大家提过一次，熵很可能就是我们这个统计热力学统计的根本，它是一个很重要的呀。你要是多注意这个熵，你会发现它还有很深的含义在里边。比如说，现在那个大家都在做那个信息的时候，会定义一个信息熵。当然，信息熵和我们热力学里面的熵会有很大的区别，但这是熵的其中的一个应用。而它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热力学，就是热统这个，很可能是其他的力学的基础，而不是它是总结其他的东西的。有一个大家应该听说过，就是黑洞熵，说黑洞也是有熵的，黑洞的熵呢和黑洞的面积成正比，这是霍金做的，也有熵增原理。好，那个地方黑洞的熵和黑洞的面积成正比，这个时候黑洞有引力的，而黑洞的引力又是和黑洞的半径成正比，这就意味着熵和引力之间有关系。甚至有人说引力，爱因斯坦不是说引力不存在，实际上是空间的弯曲。有人说引力不存在，实际上是熵，以熵的形式体现的。当然，还有我们现在所学的这个热力学统计，仅仅是在非常简单的情形下面，我们还没有考虑弯曲时空下面的。那有人还做弯曲时空下面的统计理论，也就是在广义相对论框架下面做统计。这个时候你会发现，远不是我们想象的这么简单了。到目前为止，弯曲时空下面的统计理论都还没建立起来，它很有可能就根本就不是一个完备的系统，让我们可以有统计理论。所以有时候你也会发现，我们在这个统计里边，它任何一个理论都会在它规定的这个范围里边起作用。所以有时候你会发现，我们的统计有时候也能触到它的边边上去了，到有些地方它就不能用了。好，我们的课就到这儿。要说